看看新闻网。对于怀孕，有人安于现状，但也有人欲求而不得。昨天杨紫琼应邀出席品牌的时装秀，席间被媒体求证她与交往8年的男友一心想要个 baby， 但是无奈接受人工受孕的她屡试屡败一事，杨紫琼略显尴尬，表示不愿作答。人工受孕失敗啊，可唔可以講多？唔好講呢啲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大家喺度咁開心，可以講翻啲。啊，對。